打呼声音是睡眠时发出的声音，是由于呼吸道受阻或震动而产生的。很多人都有打呼的问题，不仅影响了自己的睡眠品质，也会影响同房人的睡眠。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了打呼问题呢？让我们一起来揭开打呼的真相。首先，打呼的原因可以是呼吸道受阻。当睡眠时，呼吸道会变得狭窄，因此空气通过时需要更大的压力，这会导致组织震动，产生打呼声音。呼吸道狭窄的原因可能是肥胖、鼻子或喉咙的问题，例如鼻塞、扁桃体肥大等。其次，打呼的原因也可能是睡姿不良。有些人习惯仰卧睡觉，这会使舌头和软口盖向后坠落，阻塞呼吸道，进而产生打呼声音。如果改变睡姿，让头部稍微高一些，就可以减少打呼的问题。此外，打呼也可能是由于酗酒或吸烟等不良生活习惯导致的。酗酒会使呼吸道变得更狭窄，因此容易产生打呼声音。吸烟则会刺激呼吸道，使其变得更加容易受到阻塞，进而产生打呼声音。最后，打呼也可能是与睡眠品质有关。如果睡眠质量不好，容易陷入深度睡眠，进而影响呼吸道的功能，进而产生打呼声音。总之，打呼的问题可能是由多种原因引起的，包括呼吸道受阻、睡姿不良、不良生活习惯以及睡眠品质等。如果你有打呼问题，可以尝试改变睡姿、戒酒戒烟、减肥等措施。如果问题严重，建议尽早就医，以确保自己的健康。